Happy birthday to you, 老师刘师母。我们请刘老师和刘师母为我们的下一代祈福，请在心里默默的念，不要告诉我们，也不要告诉他们，为我们祈福，谢谢。2024年吧，我也祈祷了好久好久好久。好，谢谢两爷。